这是一个大有21伏 4.0 安时的电动工具锂电源。现在它的故障是点击电量指示灯一颗在闪烁。如果找来原装充电器，可以看一下，它的充电指示灯闪烁几下之后就会停止，成一个无法充电的状态。这时如果你再点击它的电量指示灯，只有一颗点亮，明显不是满电压。我们可以测试一下它输出端的电压现在到底有多少。经过测试，输出端的电压显示的是17伏，明显电压低，但是现在无法充电了，我们需要拆解开看一下它内部的故障原因。拆解开它的外壳之后，可以看到保护板上的灰尘很多，很有可能是在工地上使用，底部的灰尘也不少。由于现在充电和放电都有问题，我们需要拆开两侧的保护贴纸，先测试一下它的电池堵，看看是否正常。根据我的经验，很有可能电池堵中有电芯是损坏的。看一下，第一堵电芯显示的是8毫 3.2， 第二堵电芯9毫 3.8， 第三堵电芯9毫 3.6， 第四堵电芯8毫 3.2， 第五堵电芯显示的是16毫 3.4。 很明显五堵电芯当中它们的压差很大，并且内堵差也有比较大的情况。第五堵电芯当中还有可能有一堵电芯是损坏的。遇到这种参数很不一致的电池堵，无法单独进行更换，维修的话就需要给它更换全部电芯。下面我们看一下具体电池堵的更换方法。首先需要将保护板与电池堵连接叶片上这些打的胶给它清除一下，然后将电池堵电芯上的连接叶片给它拆解掉，与保护板的连接处也需要给它拆解开。拆解电芯上连接叶片的时候，可以看一下相邻电池堵连接叶片离得比较近，一定不能触碰到一起，否则会引起一个短路的危险。拆解掉连接叶片之后，需要将保护板从电池支架上给它取下来，底部打胶需要用撬棒轻轻的撬一下。左侧有一个温度检测电阻，注意不要将它拉断了。然后将电池支架的螺丝拆解开，将这个电池支架给它打开，取出旧的电芯。可以看到电池支架上有很多打的固定胶，需要都给它清理干净。用撬棒撬开电池支架之后，不要着急将旧的电芯给它取下来，需要找来10枚匹配好容量和内堵值的新动力电芯。这里使用的是2000毫安时容量10岁放电倍率的动力电芯，按照旧电芯的方向放置到电池支架上，然后将电池支架给它清理一下，扣紧，用螺丝固定紧固。电芯的方向一定要放置正确，如果出现错误的话，整个保护板会烧损。接着需要处理一下充放电保护板。可以看到充放电保护板与电池堵它是有铜线进行连接的，需要将上面打的胶给它清理干净，同时将残留的连接叶片用电烙铁加热之后给它清除掉。处理好充放电保护板之后，先用螺丝将保护板固定到电池支架上，之后再进行电池堵的串并联连接。注意一下保护板的连接线一定要将它安装到位，然后看一下电池堵，这里使用的是10枚电芯，一会儿需要进行2并5串的连接。看了一下电池支架上的形状，我们选择的是双排连接叶片，将它剪成弓字形，然后对照一下4枚电芯的位置以及形状，将它剪切到合适的尺寸。准备好电芯之后，就可以将电池堵进行连接了。直接按照电池支架上的形状进行一个2并2串的连接。懂正负极的话，一会儿单独剪去连接叶片。这里点焊完成之后，接着需要准备4小段中间电压检测叶片，使用的是 0.2 毫米厚3毫米宽的镀镍钢片，将它焊接到各个中间电压检测线的位置。之后就是用电烙铁加焊锡，将这4个中间电压检测叶片与保护板上的4个中间电压检测线焊接到一起。注意一下，一定要焊接牢固，避免出现虚焊的现象。焊接的时候一定要将保护板上的铜线与连接叶片紧密地贴合在一起，然后将它焊接牢固。将4个中间电压检测点焊接完成之后，接着处理一下懂正负极，将保护板懂正负极连接叶片上的焊点给它剁平整，然后使用的是 0.2 毫米厚10毫米宽的镀镍钢片，用点焊机焊接到懂正负极2个连接叶片上。连接完成之后，就可以找来原装充电器测试一下充电功能。可以看到充电指示灯正常的点亮，并且有充电功率，说明充电是没有问题的。之后找来原装的电动工具实验一下它的放电功能。这里使用的是充机段，将它从充电器上卸下来之后装到充机段上，我们看一下能否正常运行。
点击开始按钮之后，可以看到充机段能够正常运行，说明放电没有问题。这样这个大有的锂电源就更换电池都完成了，它的故障原因就是由于电芯损坏造成的。那好的，这期就到这里，大家有什么建议想法可以多多关注和留言，我们就拜拜喽。